林肯曾说过这样一段话，如果奴隶制不是错的，那世界上就没有错误可言了。于是他便以维护联邦统一为最终目的，颁布了解放黑奴的宣言。最终他成功地赢得了百万黑奴的心，也赢得了北部联邦的胜利。话不多说，故事紧接上集。李德在跪谢了杰克的不告之恩后，一步一踉跄地走出了沼泽林。此时前方灯火通明，受了惊的马儿也快速地从他身边掠过。他不清楚发生了什么，但最终还是决定去一探究竟，因为他太饿了。他走近一看，这座豪宅像是被什么人洗劫了一样，周边横七竖八地躺着数具尸体，大火也已经蔓延到了房顶。他拿着刀子小心翼翼地走了进去，当他看见镜中的自己的时候，竟直接吓了一大跳，因为他从未见过镜子这种高档货。他东瞅瞅西望望，终于是看见了他要找的东西。他快步走到餐桌前，抓起这家主人还未吃完的残羹剩饭就是一顿狼吞虎咽。可他还没吃上几口，就听见了一声琴声。他循着声音找去，小心翼翼地推开了房门。走近后，他发现了一个黑人小女孩正在吃力地拨弄着琴弦。他赶紧挪开大琴，将小女孩抱了出来。他要给小女孩弄点水喝，可他却拉回了彼得。他扯下脖子上的十字架，将其交给了这个善良的黑人。彼得瞬间感动得浑身直发颤。就在他让女孩不要放弃的时候，吉姆的一个手下却出现在了他的身后。他让彼得交出他的刀子，可他却坚持要给小女孩弄口水喝。小女孩为了不让彼得心有牵挂，直接咽下了最后一口气。彼得在难过之余将十字架攥在手中，接着他缓慢地站起身。下一秒，他连忙捡起猎奴人的手枪。猎奴人用尽最后一丝力气问出了他最关心的一个问题。说完他就一枪把子抡了上去。此时猎奴犬的声音传来，他赶紧大步离开，逃进了一片芦苇荡。可很快猎奴犬就追了上来，彼得也不跑了，直接转过身，因为他有枪了。此时的吉姆俨然成为了一个光杆司令，彼得又穿过了一片沼泽林，可此时眼前的景象直接就把他惊住，因为他的前方躺着数具白人的尸体。他想要找点吃的喝的，但却什么也没找见。就在体力透支的他快要放弃的时候，却突然听见了阵阵炮响声。他吃力地爬起身，看向了不远处，浑身的饥饿感瞬间烟消云散。他一边叫着林肯的名字，一边朝着林肯炮响声音的方向跑去。可他还没跑多远，就被追来的吉姆一鞭子抽倒在地。他让彼得跪在地上，然后拿着一块肉，以着一副狗主人之姿，让彼得求他放过他。彼得怎能求饶？吉姆掏出手枪就要毙了他，然而下一秒，他直接跪倒在地，趴到了彼得的身上。是林肯的黑人部队救了他，他终于逃到了自由之地。然而他真的自由了吗？在经过一番疗养后，他来到白人军官这里做了登记。军官问了他很多问题，彼得显得很不耐烦。我真的获得自由了吗？如果是，那请你们帮忙找回我的家人。军官说，我知道你很急，但是你先别急，因为他现在正身处战时的军营，所以他们现在还没有完全获得自由。摆在他面前的只有两条路，要么去联邦农场工作，要么就去参军。You help us beat these godforsaken devils, my good man, and you'll not just get back with your family.You will help free your family. 毫无疑问，彼得当然选择了后者。他走出来后看见了和他一起出逃的伙伴格鲁，他还活着，但代价则是丢掉了一条腿。在排队领军服时，两个白人摄影师走了过来，他们得知了彼得的情况，所以想要彼得配合他们拍一张照片。在卡尤上校的担保下，他选择相信了这两个白人。彼得脱掉了上衣，一脸的茫然，随后他配合着转过身，这个被鞭打的伤痕累累的脊背也赫然映入眼帘。在拍照时，两名摄影师甚至都不忍直视，此时的他们并没有意识到这个被鞭打的脊背照片将来会震惊全世界。他们也没有想到他将会成为美国奴隶制残忍暴行的最有力证据之一。随后卡尤上校带着彼得面见了长官，长官向他询问了克林顿的军事储备情况。当他得知克林顿的大炮比这个大炮要大很多的时候，便陷入了沉思，因为想要攻下这个死亡地带简直难如登天，但这场仗也是必须要打的。就在长官示意他们可以离开了的时候，彼得却止住了脚步。 I fight them. They beat me. They whip me. They string me up. They sell meThey throw me down a well. They pull me out and beat me again. And I fight them again. 他们用刀子割我，用火烧我，打断我的骨头，次数多到我数不过来。But they never, never break me.长官感受到了他的愤怒，于是卡尤上校便带队踏上了前往死亡地带的征程。彼得眼神坚毅，步履坚定，很快他们就踏上了战场。最终他们用无数黑人的命成功地攻下了这片死亡地带。
此时的他们已经敲着鼓走在了一片胜利之路上。曾经不把他们当人的主人莱昂斯直接被就地枪决。当黑人长官宣布这些黑人奴隶都自由了的时候，他们先是一脸懵逼，接着又开始放声哭泣。他们。 终于自由了，被奴役了400年的黑人终于等来了属于他们的那道光。彼得找了老婆孩子半天也没有找见，就在他陷入绝望之际，他们一家人终于在茫茫人海中看见了彼此。逃吧，逃吧。 将军，将军！影片《解放黑奴》至此结束。你永远要相信始皇的演技，因为始皇出品必属精品。我剪的属实是慢了些，但我相信舒克的用心程度大家一定能够感受得到。感谢老铁们的耐心等待，我们下部佳片再会。